公园里面啊，这个像大野那么好的，很少。只要是我每次来这边公园，肯定是见到大野的这个身影，可以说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，风景这片独好。大野只要一见，基本上是不管是大朋友了，也小朋友了，都会就是过来来观看，来围观。我不抽烟不喝酒，就喜欢运动。厉害了我的哥啊，耶！厉害了我的哥，真的是厉害了我的哥。